来，各位同心，各位同志，众将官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最后的一节课呢，由我来上。我相信呢，在初级班内底，甲高级班，真侪法律，大家拢上拢有听过。有真侪人会咧讲啦吼，讲关呢。去参加别个组织哦，拢无像台湾民政府安尼哦，爱一直咧上课。其实上课无上课，甲台湾民政府、甲台湾的关系非常的重大。你来不？你阿未来上课以前，我请问咧，你知影台湾的地位是啥物物件？你上了后，你知无？你唔知？你知一半尔尔啦？你知影一半尔啦？我袂甲你骗啦，你真正捌一半尔啦。但是你呢，比外口遐台湾人是捌较济，无唔对。来，我讲一个简单的例：你的周边、你的亲戚五十，有人伫做医生的有无？有诶举手。无诶啦，无诶举手。朋友五十都唔知道，有人伫做医生都唔知道。好啦，医学伊好考无？感觉真好考的举手，无呢吼？感觉真好考的无啊，真歹考的举手，啊好，无唔对，真歹考。一样也才几年，七年，毕业以后，还佫经过国家考试，对唔对？考掉，爱怎样做医生啊？对唔对？唔对，实习迄个另外一回事，好，你实习好，去做住院医师。都要一级到 VS 主治医师，然后你真正啦，可比讲，假设你有想要开业，你就爱可以考啥专科医师的考试。做医生以后，专科医生的考试考过，你考开一间外科，唔是安尼就算呢？一两年，这个。医学工会内底也阁要求你爱去训练，咱现主席咱这人，讲要去接台湾的这个后摆政府，你讲你免上课，你看有可能无？咱叫做素人呐、素人，素人不是种假才的人呢，是真正讲哦，你拢唔办呢，太简单呢，上面拢很单纯呢，所以。爱上课的原因是伫这个所在。伫法律上，你初级班甲高级班你毕业啊，爱互你一个思考期。袂输敢若亲像，迄当阵大清帝国甲大日本帝国的天皇签了着《马关条约》以后，日本天皇入来台湾，有台湾人思考期无？有两年思考期。就这两年的内底。你感觉讲你无爱做日本人，你听个物件卖卖咧，搬去中国还是要搬去什么所在拢可以，迄叫做思考期。马关条约签了后，日本政府、日本天皇有给台湾人思考期无？有，迄当阵人口几个？几百？400尔啦，600是甲落尾啊第二次世界大战啦，400个台湾人啊。在线卖卖的，等于中国的有1320个啦。但这1320个，伊讲伊要做中国人嘛，欢欢喜喜厝卖卖，等于中国，无甲半年，这1320几个拢从大部80%差不多拢收倒转来。伊讲吼，中国无多大，搁转来台湾，安尼伊讲伊要来做日本人。但迄个时阵的台湾，还阁是殖民地。因为战争法、国际法的规定，殖民地才可以割让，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不可以割让。你知影嘛？吼，占领袂当移转主权嘛。所以，伊这个台湾这个土地，大清也当个挂牛，和日本天皇，到日本天皇以后，嘛是要过是日本天皇的殖民地。人日本天皇啊，有照国际法来，万国公法有规定。在这个土地顶，凡实施宪法，
和这个土地顶管的人和日本本土的人的地位完全一样的时候，才可以当日本天皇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日本有这个嘞哦，有爱奴族，北海道本来是爱奴族，就是所谓的爱奴族是，咱比如说咱台湾的原住民高沙族一样啊，因为因的语言，有因的风俗，但是日本天皇，伊实施皇民化，和爱奴族的人，住伫北海道的这爱奴族的人，学日本话，学日本人的习惯。然后在这个所在实施宪法，和爱奴族这块土地和这些人拢变作日本天皇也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这就是爱奴族，这是原住民同款。所以这是在国际上，这是有强那个很大的一种规定。所以日本天皇摕到台湾以后，在1937年四月七日实施皇民化，皇民化让台湾人开始改姓名，你若要改可以改，如果不爱改可以不爱改，好比说我姓林，我若不爱改，日本名叫做海亚西，海亚西上那个海亚西林，日本话读作海亚西，但是我的老爸有改，他改做塔克拜亚西，塔克是伫咧德，但是唔是即个德，我是用母母树的母母林塔克拜亚西，所以我伫阮老爸时阵有改名，叫做塔克拜亚西。所以是安那，我伫网络我伫写文章的时阵，我用母林智兴，原因伫遮。这是1937年四月七日皇民化开始做的。一直到1945年四月七日，日本天皇宣布台湾人会当参加战争，而且台湾人会当参加政治参战权加参政权，和台湾人三名的参议员，五名的众议员。啊，然后这块土地四月七实施宪法以后，这块土地就已经完全照万国公法的规定，变成日本天皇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这段国民党绝对袂甲你讲，中华民国绝对无写。但是实际上，这段伫历史上，伫美国内底拢总结清楚的。所以你即摆看的一个中国政策，很多时是跟他讲讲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。啊！但是这个占领，伊到即马为止，伊还阁袂甲你讲哦，袂甲你搞。伊占领这块土地到底上诶，即马袂甲你讲。但是免烦恼，这两三个月我甲你保证，这个影片一定会出来。就是咱所讲诶，迄当阵伫2011年十年啊，九月七八，咱伫美国开记者会，美国的国安局提两张图给我。这是原版的呢，提这两张图，伊拢无讲半句话，伊家己讲哦，你带回去给秘书长就知道了。我一日看这两张图，我马上就知影讲哦，台湾的地位伫遮啦，就是甲我所写的文章一模一样啦。你刚看这两张图，你有啥物看完？那你接到啦？当你看顶完的日苏美战，迄是咱学罗贝写，你拄啊接到这两张图，你敢看有？你看无对不对？你叫伊讲，这美国嘛在起笑，送我一张迄个风景图咧吼，吼，迄个有水咧，迄叫二重桥啦，伫迄个皇宫遐啦。唔知影人吼，我知影，台湾的主权属迄两只牛的啦，唔是迄个意思，伊是咧甲你讲吼，台湾的主权是属啥，住伫即间厝的人啦。什么人住在那间厝？天皇啦！但是现在是从贵族进入占领，什么人占领？灵魂啦！美国总统占领，这是法律上是美国总统，是刚开始的杜鲁门，一直传传传，然一直传到总统啦。所以是安怎？陈水扁当选总统，马英九当选总统的时阵，都一定爱着美国总统的贺电。
他才能够就任。你绝对，我若无讲遮，你们一定无唔知影情况。你想看卖啊？迄当阵当你乱，阿扁啊第二任的时阵当选，连战伊伫抗议，讲阿扁啊窃国有啊？奇怪，你咧想我无呢？我怎么想无呢？想那个阿扁啊窃国，啊国家是变哪偷摕？原来是安怎偷摕？伊是认为讲，你阿扁啊，你是台湾人。你不是中国人，你袂当做中华民国总统。来台湾，互你去选举，是拢选假的啦。啥物讲选假？因为你都无代表中国人嘛。啊，你无代表中国人，你哪去选中国人的总统？有够戆。所以，迄当阵阿扁啊问迄个夏新啊，迄当 A I T 的主任啦、处长啦，伊讲伊问伊讲奇怪，阿爸当选遮久啊？5月20要上职啦，啊！到即摆人还未看到迄个美国总统的贺电，夏新改偷讲，伊讲吼，迄张贺电哦，已经放伫美国总统的桌顶。只要你若叫中选会甲公布，讲你当选，马上贺电30分钟来到你的桌顶。所以迄当阵这个消息嘛，赶快国民党嘛知影，所以中选会王恩祥啊。就一直想办法去打迄张当选证书，你唔知已经弄破玻璃，弄甲密密麻麻，你唔知记得无？啊，虽然弄甲密密麻麻，伊嘛同款甲打，啊，所以打咧无一秒钟久啊，就甲拆掉。但迄打迄个动作有出来，啊，拢遵守。打咧无甲30分钟，总统的贺电到，啊，变啊酒精，啊，全台湾全拢平静去。台湾人迄当中根本就不知道啊。但是現在你讀過這個法律你就了解，因為美國軍事政府佔領，你中華民國是代理美國佔領台灣而已，所以才會有台灣民主。我們上台也不知道，我們是一直控到2006年10月24日，我們去告美國以後，那個判決我們才知道，原來就是這樣，原來台灣是要給中華民國佔領。但是從那個時候開始，美国的行政单位主动去跟我们协助，但是他这个协助他也说得很清楚啊，是你台湾人自己要知道，你台湾人自己要了解，你如果不了解，你要宏观，要做努力，是你的事情。所以我们尽量一直在训练4000名，就是为那来上台。我们说他就说好，过以后美国说好，我政权请你，很高兴的叫咱找4000名，我有啊，我凊彩找嘛有。伊讲伫倒，含你都唔是，讲我，含你都唔是，我哈，啊无你证明我看，哇，证明了解了，我才知影讲，身份证顶面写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，啊护照顶面写 Republic of China， 真正去予美国霸一个呢，啊所以啊我阿边啊。所以2009年的4月7日，高等法院宣判，啊，最高法院，咱上诉最高法院，最高法院伫8月7日宣布讲放弃抗辩，就讲我袂阁辩啊，原告讲的拢通对。所以10月7日，最高法院讲 ，OK， 暂时停止审理，等到你准备好了再来审，那叫做 deny。啊！顶奈有个人就甲法院讲驳回，乌白讲 reject 才是驳回啦。顶奈是稍微等一下，啊，再来审理。现在稍微等一下，要等我们原告要准备好。我们准备好了没有？你怎么刚讲呀？快了，这个快了要偌久？对啦，快了没有错啦。所以咱下性命去拼，遐速度你有快无？咱这国际班同款，你即马过来，你要过三关爱过嘞。我跟你讲，法理检招，就法理上，你爱同意来做台湾民政的官员，你爱参加法理检招。诶，我刚刚看多少看到恁有去啊法理检招哟？有举手？诶，恁头脑话未歹呢吼，都还未检招，你先去啊检招。啊，职务检招嘞？职务检一点一点呐，啊，互恁升，啊，你互恁升一岗去啊？升2天，叫你法理检查一天，
啊，植物点到过一天。今啊，你咱即马是可能会甲浓缩啦，两百点走吼，啊，做一天甲点过。啊，点过以后，春节的啥？之前训练，之前训练三天两夜，而且三天两夜要考试。你会惊考试无？未惊举手，未惊举手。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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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你未惊啦吼？无你来考滚手看麦啊。八月二号考郡守，是非题加选择，你有资格啊？你有资格考啊？八月二号你拢有资格啊？因为高级班毕业，你拢有资格啊？考看会过无？您相信考会过的举手？哦，我唔爱看到讲这有自信的人呢。好啦，甲拍手。我会特别将你的名，甲你的名，甲你记起来。看你八月，看你考会过无？几分啊？70分呐、啊，90分呐、啊，好难哦。我无甲你骗啦，就是吼、哦，咱内底卖讲工资歹势啦，咱内底在干部吼、哦、都不一定考有90分啦，搞不好60分都真平，我甲你讲，你们看遐简单不简单呢？你都阿未读呢，唔是讲几分，你免甲我问几分。有时候我那个题目出得非常难，安尼几百题考试吼，相关呢58分。会过，安那呢？咱得有一个比例，题目的难易哈，有一个比例。啊，迄届呢，可能就50分就过啊。啊，50分呢，才几个？10几个？200几个？10几个？啊，所以你们两个情况就简单了，不简单呢。啊，相对不简单，因为你要做一个官员，啊，你唔捌法律，你就，敢那像有个人哦，啥咧乌白讲啊，啊，唔知乌白讲，这个唔捌法律。啊，这个职权训练啊，职权训练呢，你若讲有迄个法律点招，啊有迄个职权训练，迄个法律点招甲职务点招拢经过啊。这个下个礼拜五你们可以参加最后一梯次的职权训练，你们可以参加。哎，五关拢过，啊，你就家己去见，讲你后尾要做阁员，啊是要做议员，啊这几过的时阵吼，咱有一张证书。就是你有一个法律典章，法律典章是无证书啦哈，职务典章也无证书，那是资格。啊，这之前训练呢，你就有证书。啊，高级班也有一个证书。啊，这个我们一执政，咱家四千名，刚刚去四千个呀。这4000名是一定会有你的职务，因为啥呢？因为咱现在叫做革命先行者。那革命先行者。我们以后就没有年龄的限制，哦，干啦，这事情也上安呢。后面的我们执政以后，后面的人按照我们的规定，也许65岁，啊，也许64岁就要退休，但是革命先行者一旦做起事，人做到你不爱做为止。我这讲的较好听啦，你听有意思吧？你听有无？哈，做到你不爱做为止，听有无？嘿啦，做工吼，做工讲你平淡呼吸的时阵为止啦。所以呢，这是革命先行者的好处。但是我希望讲你做一个革命先行者，你不要以此去欺负别人，这个不好，啊，这个非常不好。过来呢，这个，啊，公权公利。有啊，啊以前敢拢无你讲情讲理，中华民国嘛，甲你讲讲情讲理啊，啊拢讲伊个情啊，啊讲伊个理啊。你台湾人永远嘛，永远嘛你做工，永远嘛你解服务，永远嘛你交税金。你看迄个一个中国政策以后，美国佫出一批啥，做兵个代志，军购个代志，袂当叫咱做兵啊。琉球美国占领个时阵，敢有叫伊来做兵？无呢。伊拉克美国去占领的时阵，敢有叫伊拉克人做美国兵？无呢，没有呢。伊拉克跟美国是敌对国呢，咱台湾跟中华民国是敌对呢，敢毋是？第二次世界大战上轰炸台湾，美国嘛，所以美国迄阵是咱台湾人的敌人嘛。啊，中华民国跟
美国是同盟国嘛，美国若是敌人，安尼中华民国嘛是敌人啊，这就清楚啊。有你若读数学，你是同理可证吗？啊，既然中华民国是敌人，安尼你做兵是做什么意思？所以你看美国出的遐影片，遐拢是有关单位出的哦，伊讲不可以当兵，因为我们是被占领。这万一救，伊讲哦，不用当兵。迄毋是讲假的哦，迄是美国家己讲的哦。你袂当搁再去台湾征兵啦。咱差不多是两年前开始咧讲，当时呢，有当时啊吼，中华民国的国防部就出来讲哦，要恢复征兵。啊，所以就当时甲我问呢，啊，哪会讲要搁恢复征兵？我讲你放心，绝对袂恢复。伊若敢恢复，迄一天咱就搁甲过。所以你甲看吼。咱无武器对不对？但是咱有一支笔，这支笔比武器搁较好。咱有答应美国两个代志：第一，台湾以后绝对不会当成共产国家，你有同意不？第二，台湾绝对不会走台独的路线，你有同意不？所以真简单嘛，台湾没有独立的问题，你要独立也可以。去问日本天皇，伊若讲可以，你去独立。但我会当甲你讲，绝对甲你讲不可以。伊甲你笑笑，不爱甲你回答。伊会讲吼，啊，你甲日本成为 Commonwealth 就好啊嘛？什么叫 Commonwealth？ 邦联或者叫做联邦。甲日本政府无什么人较大，无什么人较小。但是我甲日本人咧讲，甲日本政府讲的时候，我讲阮较大，有哪有可能？我哪会无可能？日本时代，拄啊台湾挂予日本天皇的时阵，日本真正做大兄，咱做细汉的，因为咱落尾出世的嘛，先出世的人叫大兄对不对？对。啊，晚出世的叫小弟对不对？对。啊，咱较晚出世嘛，我迄是日本时代，落尾遐大兄死去呢，就是世界等于见死啊嘛，因为伊的兄弟去互盖起嘛，安尼。哇，小弟起来做大兄，啊，这个小弟才出世，啊，哇是，哇原来大兄即摆才出世，啊，伊变成啥小弟，哇，迄日本人笑倒去呢，我讲个敢无唔对，我讲个敢无唔对，我甲迄日本讲，我讲个你会当敢反驳啊？用头叫来讲，啊，你讲个有对，我爱不叫阿尼去，所以咱去。所以咱去日本靖国神社，我甲讲哦，我要拜头前，大兄拜头前嘛，你小弟拜后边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呢，即摆日本足侪众议员来咱家参观，看到咱拢惊着了，因为日本都无可能安尼。我甲你讲哦，来家你上课的哦，唔是提钱请伊来上课呢，拢家己出钱的呢，家己食家己住呢，咱嘛家己食呢。咱咧食饭遐拢自工呢，替恁煮遐毋是恁家请的奴才呢，遐拢是足伟大的人，你知毋知？恁食饭，伊就去甲洗碗，洗甲要害，洗甲清气清气，无一人领钱呢。咱遮拢是自工呢，那是所在，互你去用，助你去用。但是你要食要创，你要家己处理。所以吼，咱但是吼，遐拢真欢喜。咱每一摆都厨房哦，咱十几个同志，伊会甲我讲啊，你包括咱的门口，你们看遐门口呢，遐拢是同志呢，遐拢是志工呢，所以你啊看，因咧执行勤务的时阵都很严格，来维护咱的安全，所以你们碰到他们啊，要很客气呢，啊不是，遐不是咱请的呢，遐是真正来甲咱服务，真真正正咱的同志来服务的呢。所以有当下真侪人，真侪日本人来看看了，拢惊着啦。吼、哦，啊恁即马，恁即恁尤其是恁即台湾民众遮个人，拢有阮日本时代的精神。我讲恁来检讨啊，真正我甲讲恁来检讨啊。是安怎台湾？今日咱尤其台湾民众即阵人，我都做甲安尼，我都拢无款，但是所有代志拢进行甲顺顺利利。
当然啦，袂当否认，就是顶管有人帮忙啦。顶管什么人？你知不知道？美国啦，这我实在是袂使讲啊。但是伊告诉我嘛，对不对？欸、你唔知道吗？那拍官司告诉我都要赔够赢，敢不是？啊，上够赢，难够赢啊！哎，袂歹哦，过来讲难的哦。我足惊讲你甲我讲你呢哦，是难够赢的。所以美国安呐，爱甲咱赔偿啊。所以有这钱来帮忙咱台湾，嘛是应当的啊，系无济啦，啊，给你指定用途啦。所以你话，咱广告定两三千万，咱闹两三千万，一定爱有人出嘛。啊，所以美国对咱这个团体非常重视，啊，真重视。咱即摆现准时，今日毕业的，伊只高级班呢。但我是咪鼓励讲恁去注册啦，恁袂前去甲注册哦，恁是机关那会使注册哈？好奇怪呢，什么人滚秀啊？啊，迄只足嗨呢，实在是袂使啦，应该是过一两个月吼，才甲恁通知，啊，才来发你点钞。啊，你即摆去注册吼，你着时间拢互你省起啊，哈啊，不过。啊，无要紧啦，我们赶快达成目标啦。那就有三千几个啊，啊，到四千位啊，也很快。来，这先题外话。但是今日呢，我拍算要上课的时候，要讲三个故事给你听。不是真正讲故事啦，你好，讲啊才好听。我三个代志给你听。有一个中国人的家庭，甲一个美国的家庭。两个家庭拢足好个，这中国个家庭含这个美国个家庭个囡仔，你啊看因所受个教育，甲老爸老母个反应伫遮，足好个。这个美国人个囡仔，甲伊老爸讲：，伊讲爸爸爸爸，我们家很有钱，对不对？老爸甲伊讲，美国个老爸讲：，我们家很有钱，但是是我有钱，你没有钱。你跟我不是合伙关系，你要钱你要自己去赚。但是中国的囡仔无同款哦，中国的囡仔甲因老爸讲哦，爸爸爸爸，我们家很有钱，是不是？中国的老爸甲这个囡仔讲，对，我们家很有钱，以后这些钱都是你的。这是真正的代志，但是这个代志。甲咱讲什么代志？美国的囡仔从细汉开始，也要处理伊家己的代志。拄着代志，家己爱解决，唔是讲拄着代志靠老爸、靠老母，就是即马所谓的靠霸主啦。这对咱的囡仔，尤其咱即马家中青少年，也许都还没有结婚，对我们的小孩，甚至已经结婚了，对我们的小孩的教育。你要把这个来当作一个参考。够赶快！我当他暑假的时候，有交换学生，有一摆一个台湾的囡仔，老爸捌一个美国一个女士，也敲电话，伊讲 Mary， 我的囡仔暑假吼，想讲送来你遐，啊拜托你甲我教，去你遐一个月才回来，安尼好唔好 ？Mary 想想讲好啊。可以来啊！啊，你甲我讲，伊对一个班机，我来甲接。所以时间一日到，这个 Mary 呢，就去美国的机场甲接，接等于引导。囡仔真欢喜，阿妈真有礼貌，就甲伊讲：啊 ，Mary 阿姨，谢谢你啊！哦，你到机场来接我，而且还让我住在你家。这个 Mary 这个查某安那甲这个囡仔讲，伊讲。喂，稍等你 ，John 叫囡啊 ，John， 我不是你的阿姨，请你不要叫我阿姨，你叫我 Mary 就可以，叫我名就好啊。刷了去，这个美国的这个女士啊，把这个 John 讲，把这个囡啊讲，我要上班，所以我每天早上我没有办法叫你起来，你要自己起床。你起床以后，你也当打开冰箱伫遮，
拍开给他看，你要吃什么东西都自己拿，但是你如果吃完你所使用的那个碗盘你要自己洗，带你去又跟他说，我这个旁边这有一张地图，就是我的家在这，这旁边的游游览的地区，要去这要坐几号车，要去这坐几号车，每一个他都给说明，你可以自己处理，只是交代到这样。过一个月，这个孩子回美国回来，这个台湾的这个老爸，我的孩子怎么变这么多，拢拢家己来，所以伊肯打一个电话，甲这个 Mary 甲说一下。哦 ，Mary， 非常感谢，你把我这小孩子教育得这么好。Mary 甲回一句话，用不拍死，我没有教育你的小孩，我只是告诉他日常生活应该做的代志，如此而已。哎，这嘛是一个实际上发生的代志，咱。要做参考，咱对咱的后代是安怎教？咱对咱的后代是安怎教？疼惜，这是我要讲的第二。这种实际上发生过了。第三个代志，一个美国囡仔，我来台湾十三岁，交换学生回来台湾，哇，这个。十八的这个老爸啊，就去接那个囡仔来引导。要回来引导的时阵，伊看到那个囡仔的护照，足旧的啊，也讲使用啊足厉害就对了。伊甲问讲：“Jason， 啊，这本那个护照是毋是你的啊？”伊讲是我的。伊讲哇，那去这尼啊济国家？伊讲我前。读初中开始的时阵，我老爸呢，就和我去参加很多的活动，交换学生去佚佗去看。啊，所以顶管有邓足的因啊。啊了，这个老爸就搁甲这个囡仔讲，唔，这个囡仔搁甲这个台湾的这个老爸讲，伊讲，我要来台湾的时阵，我有对咱台湾做一个研究。因为这老爸有甲问嘛，伊讲啊，你来台湾，你想要对？伊马上甲讲，伊讲我要四个都市，伊讲我要来台北市，我要来花莲，我要来高雄，我要过来台南。啊，这做家庭人很奇怪啊，是安怎你要去四个都市？有啥物原因？伊讲台北一个现代化的都市，台南是你台湾的古都。古早的生活习惯的一个都市，高雄是恁的一个海港，工商很发达，花莲是很漂亮的地方。囡仔遐细汉，伊要去佚佗，伊家己会去看，去电脑顶端去看遮个代志，但有啥物所在会使去？安尼经过一个月啊，要转去啊，最后一天。这个台湾的老爸，甲这个囡仔，我阴暗吼，我请你食饭，咱来夜市啊，去食夜市啊。食夜市啊呢，这做老爸当然是很兴奋啊。哦，看到一间鱼翅鸡，伊讲我甲你讲，这是阮台湾上好食的，好、哦、啊个叫一碗鱼翅鸡，肯的。哎，啊你食的时阵，这个囡仔不爱叮当呢，伊甲问讲。哎、欸，这个很好吃呢，你为什么不试试看？你美国绝对无呢。这囡仔甲伊讲，我美国无唔对，但是我伫册内底我有读一句话，就讲鲸鱼啊是保护动物，不可以吃。虽然敢那顶管敢那有几斤啊，娘娘几几斤啊，娘娘，但是我袂使食。啊，台湾的老爸较不识相啦，伊讲食那好紧也无人看呀。伊讲 no， 这个囡仔胃头个月坚持不会食，这是对咱台湾人一个真好的教育。
咱台湾，我哪想着我？我若以前我会敢会安尼？我相信我可能做袂到，因为我爸母甲我讲，哦，啥物件足好食诶，较紧诶，搁买花食就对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吼，两边教育，西方甲咱东方，所以我今日伫咱台湾民众内底，我定定甲大家讲，我们要。就是讲脱中啊，就是讲要将中国的所有的物件给放弃，啊，进入欧洲开放的国家。日本的明治维新，现在伊向阳为一个原来比中国较浓哦，而一个国家，一个幕府的时阵的国家，要去压倒压强。啊，前八个礼拜看啊，抬来抬去的国家，向阳转一个身过来。日本竟然也当打败苏联，日俄战争。第二次世界大战，那么两千人关注团，伊打去到美国去，这是人类史上是很少看到的。所以日本这个民族，后加在我们也是其中之一了。我们还得到很庆幸。当然，咱前主席的囡仔所受的教育，可能跟你讲日本人无好，因为日本窃占台湾。但想讲，这老爸在做贼仔，我嘛无爱。但是实际上，敢安尼？人伊是照条约，条约，你将土地割让给我，你也甲赔啊！战争嘛，甲午战争失败嘛，你中国失败嘛，你也赔日本嘛。所以你这个土地爱赔吼。啊，这个土地阁唔是你的呢，这是你的殖民地呢。所以咱台湾，咱台湾人。因为中国人的教育一直强化，一不断的强化，强化什么物件？讲咱是中国人。其实你个念会念什么话拢同款，没有讲咱中国人的血统，真的没有。所以，但是因为教育的关系，到今日很难将台湾人的思想把它改变。所以我有哪定定在想，我发现战争法内底、甲占领法内底，即马对咱台湾非常有利。台湾从最后的这条路，咱要唯一要行出就这条路，咱行会出来是行未出来？要记在看咱这四千个，咱活到训练好。啊，训练好以后是后摆会当坚持，这拢是咱真正爱想的。那若真正讲，敢若是国民党安尼，敢若民进党执政以后，就讲完全变作国民党化，别人贪，伊才对你贪，伊制度是贪污的制度啊。伊的现主席真济代志，互你无贪袂煞你啊！你敢无听伊讲，一个机构内底，一个海关内底，你若无加入内底讲去贪的时阵哦，人甲你排斥，这什么文化啊？这什么文化？你也想看吗？有这种的文化，在这个所在做这样的老百姓，我感觉是很艰苦的，我没办法。世间没好人吗？不可能。所以我常常在我们民政府，我们这些政府官员，我跟大家说，要由我们自己本身做起。请各位说啦，很简单的啦，我们品德就好了啦。我们自动贩卖机，咱无贩卖机啦，咱家己落钱的啦，落30块就去找一罐饮料，对不对？啊，落40块就找一个泡面，对不对？但是，敢真正每一个拢会安尼？无看，拢无人看。我落10块嘛，要家己找一包泡面啊。伊讲伊占到便宜啊，也许是真的占到便宜，但是对你的良心。贵的得起，所以我常常要讲啊，咱要做什么代志，不一定人看得到。今天即马，那过来受训的时阵，之前训练的时阵，你的盥洗用具爱家己扎，唔是讲供应不起啦。问题是这个世间的能源，这节约吼，是咱大家爱共同爱做的。恁家的牙刷拢安怎处理？我甲你问，你知影恁家的牙刷拢安怎处理？知影牙签？
你怎个拼掉的牙手？怎个拼掉？啊，唔知安怎处理牙手？啊，无你是安怎？那我不爱看，不爱牙手，什么意思啦？你都没有，从来不用牙刷爱牙手？不会吧？啊，你拢好听噶，回收好听噶，好听噶。我请问你回收你的牙刷卖偌济？哦，回收的不用钱，哈、哦。哦，垃圾再回收啊，好，好啦，好啦，我无款拢丢啦，好、哦，我无款拢丢嘛，我就讲，我无款你拢丢嘛，对不对？给别人捡伊，啊，你是一捡伊要创啥？啊，你用过牙刷要创啥？我跟你讲，我唔相信，我是因为咱的中心甲教育我才知影，伊甲讲哦，这袂臭，袂臭，袂烂，有影呢？真正袂臭，袂臭，袂烂呢？啊！你总会回收去是要创啥？所以我跟你讲哦，地球干那一点名，塑胶迄个纸杯啊，哦，纸杯啊，迄纸杯啊呢，有诶，迄个杯水有啊，咱即马无供应啊，我讲不要供应，唔是讲欠迄一两块迄个杯水，唔是，你啉啉诶，迄个塑胶，你无多处理，真正你无多处理。你要烧带奥辛，足毒的呢。所以，您来自人民政府上课以后，你自己本身也要检讨。有的人呢，阮家都有钱啊，电风开了开几工的，无人嘛在开，冷气嘛在开。哎，我有钱啊，我入未去啊。不对，真正不对，因为这个资源。咱这代用用的，咱爱给后代爱用。所以，那这点，咱真正台湾民政府有办法彻底将咱台湾人原来真好的习惯，去中国文化教到这歹的，会当甲改好倒转来，做咱原来安尼的时阵，唔知偌好咧。真正那迄个时阵，我相信大家拢会真爱带到台湾。你捌听讲日本时代，你要恁家出去大门无关袂要紧，一个月嘛无要紧，两个月嘛无要紧，甚至讲你伫物件碰见你，迄路边放喺路边，可较久都无人甲你捡。你会记得细汉时阵，你若住伫庄卡，我是无住庄卡啦，但阮阿公是庄卡，迄头前有水沟啊。水沟是清清清的，会当抓鱼呢。我即摆从来毋捌看讲水沟会当抓鱼啊。恁即摆要有水沟会当抓鱼无？举手我看麦。还佫有啊？你住伫倒？我要搬来恁遐住。你住倒？宜兰啊，宜兰是木怪，宜兰赞。哎，对对，赞赞。哎，宜兰吼，是我呢全台湾去走吼，我上爱欣赏的所在。哎，最近嘛开始。我白起厝啊，最近啊，所以呢，我小时候的记忆啊，他们讲，因为我小时候拢一直，后尾我初中诶小学毕业，我就来台北参加联考，一直拢去读册。但是到后尾啊，去发现这个台湾的战争的发力以后，我才真真正正对咱台湾有太深的感触了。一旦我到五六十岁，高啊啦。就是讲吼，当然一定未发生啦。国民党想要甲你安怎嘛，未无法度甲你安怎，因为咱即摆后壁牺牲太大声咧。后壁牺牲啥物人？你知道？美国啦。很主席真正爱人无？你认为爱人个举手？拢免啦咧，即摆想拢免，拢只即摆陆军吼无效去啊，无人飞机答对了。即摆是无人飞机呢。战争的时候免人呢，所以你叫是讲爱人哦。中国讲伊偌济人，迄种屁话啦。国家济呐，无到一个原子弹，甲隔日就拖起啊。所以整个社会在改变，咱台湾有机会来建立咱家己台湾人的国家。当然，爱伫日本天皇制度的下骹，日本天皇袂甲你管呐，你听无？不是日本天皇给你命令说你要做什么，他不会命令你啦，因为古今山和平条约第二
第一条的 A 来的讲啊，真清楚，就讲日本天皇，因为战争失败以后，他不要去管国家的事，国事无要管啊，是将国事交予人民所组成的政府来管，足清楚的。所以按阿拜，咱若人数有够，美国政府、军事政府将这个管辖权交转来予咱，我们就赶快组织。台湾民政府，那你整个民政府的组织的架构，你那个官方的网站啊，拢有足清楚的。咱起码就叫那个官网店嘛，开始在做。那个总理府办公室，今天早上啊，就正式宣布成立，有9位到11位的总理府的委员。啊，你要内阁，起码你混人家弄内阁。啊，内阁一要也看够俊。啊，所以整个的组织架构我们快要完成。啊，但是我相信咱的周班长嘛，跟您讲，叫您讲，卖吹，唔用卖吹啦，就是讲带来受训的人，因为只有咱村600几个人尔，和一挂少年啊有机会，哦来参加。你像咱即马底下咧训练呢，有9位是现役军人。所以大家有感觉很奇怪呢，我昨晚吼，我特别甲遐现役军人叫来，我说啊，你来知影台湾民众，啊你来遮上课，你袂惊吗？因为我们不怕啊，我连长嘛要来呢，哦，连长嘛要来，啊你哪会知影？我哪会唔知影？现在网络那么发达，网络上面有啊，可以，咱看网络来举手。看网络来，哦，你弟弟看网络，嗯，即嘛是网络的时代，我希望咱大家等以后，啊，不要电脑就害啊，我跟你讲，不要电脑吼，爱参加我们的电脑班，电脑阿拜呢，你请即嘛，7月26号、27号，我们要通过台湾基本法、议会法，含这个啊就。社会秩序保护法，那参议院议事规则，那参议院的组织法，我们有5个法律，在7月26号、27号要通过。在美国人来检查之前，我们的整个基本架构要把它完成。所以呢，啊，希望咱各位哈，等以后，因为我看恁有个人昨天话提2-3本册。啊，是册毋是摕好看的，我先甲你讲，爱读，吼、哦。册，但是有人讲我写迄个册吼是最好的安眠药。讲吼，那你困袂去讲。讲新台湾论哦，较强啊，看半夜就困去。啊，你回忆录哦。看两下就会过去，啊，这也许是笑话，但是我跟你讲哦，啊，这嘛不一定是事实呢，因为吼，我写的内底吼，我拢唔捌看过啊，啊，但是我希望讲吼，你卖假讲你足欢足爱看，无迄代志啦，绝对无迄代志啦，因为我写这物件吼，你看我用偌久的时间写。我即嘛有几本啊？真正4本、5本、6本，我拢写过18本册。哎，每一本的册，唔是拢2-3字呢，内底拢英文、日本拢插在内底。但是，我家感觉讲吼，你要看，认真看，可能我多啦。但是恁会当迄本红的话吼，台美关系关键报告，迄是第一本啊，迄本先看。上盖基础，迄本也有一本吼，美国军事占领下的台湾，迄第二本，啊，这两本啊先看了，人家去看迄个新台湾的，但新台湾呢，我阁写较细节，内底有4本，就是战争史回顾，有4本，啊，这4本呢，伫法理典章的时阵啊，你拿法理典章，我就会给你1本，啊，所以呢，我会当甲各位讲，尤其年轻人。你拿这个物件读它，后摆你用这个来吃饭一定可以，因为我们台湾民政府执政以后，我们会开设
战争学院，不是要战争啦，就是咱战争学院吼，教迄个占领法、战争法，啊，要向全世界招生。啊，那安尼一阵，我们台湾人不用武器，用法律，对咱建立咱家己的国家，安尼好冇？今日我要上课上到这，因为遐有一个那个第二教室哈，有迄个也做之前训练班，人足多，我要提早和恁离开，安尼较袂甲恁拢夹做伙，啊无稍等下吼会足客，安尼好冇？好，来谢谢。